一规天中昼的温度拢有到30度，到拜三拢是一款好天气。不过拜四开始风面瓦紧，全台湾拢会落雨。中部以北的雨会较大阵，就要到礼拜才会较停。春天天气变化较大，气象署讲好天敢若会持续到拜三、拜四阁会翻天啊。因为拜四到拜六有锋面通过，国头东北季风，时到全台湾拢有可能会落雨。若雨会为北部扩大到南部，尤其中部以北要注意阵雨也是雷公雨，气温嘛会降低，一直到礼拜雨势才会转好。降雨预估在周五这天，可能还是在中部以北地区是雨势最为明显的地方，其他地区也还是要留意是会有阵雨或雷雨的一个情况。那这种比较广泛的降雨预估会是一直持续到周六。那整体上来说，要到周日这一天，随着水汽比较明显的减少，降雨会比较趋缓。另外，根据美国气候预报中心上新的预测，今年出现超级圣婴的几率有25%。圣婴现象意思是海温变悬，甚至造成极端的气候，譬如讲高温、做大水，也是可汗等等的灾害。不过气象专家讲，照目前预测模式来看，极低是中度的圣婴，超级圣婴的可能性较低。大部分这个预测哦，今年底这个圣婴现象，伊差不多是上白头是咱讲是中度的这个圣婴现象，为即马开始一直到7月左右，是毋是阁有一寡赤道太平洋迄边敢有一寡较明显的、较强的这个西风？而且西风起来后，才有法度圣婴的这个发展是较好一线。气象专家讲，圣婴现象若发展起来，第一，风台生命期甲强度反射会增加，不过无代表风台扫来数量会变多。第二，嘛会造成寡人的时气温变悬。不过专家是提醒讲，预测变化较大，要阁继续观察，才通确认实际发展趋势。记者吴正阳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